Hello 呀，晚上好呀。嗨，哈哈哈，为什么要哈哈哈？为什么哈哈哈？告诉我，我这个标题，标题是什么？我标题是啥来着？是白色情人节快乐，对吧？来，这里又要卡了，确实吧，这里又要卡了。啊，身残志坚吧，就是因为我发烧了。因为我发烧了，所以身残志坚、吃了一点那个药。我今天我觉得很可爱啊，就是圆圆的呀，我很可爱、我自己说自己很可爱。谢谢塔夫队送的一个巧克力呀，虽然肉，但是我觉得我还行。今天没39，现在37.5，就是低烧。刚量的时候37.5，低烧，没有关系。我可能估计晚一点会烧的更高一点，但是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都温度高吗？不高，你都烧到39度了，你还问我呢？你先看看你怎么两天了还没退下来呢？我难受，有点难受，但是还好。晚上好呀，谢谢丫丫送的一个蹦迪，谢谢你的蹦迪 ，thank you。天然腮红，这不是天然腮红，就是我还是打了腮红的，今天早点下播，好的。怎么想到量体温？因为感觉不太舒服，感觉不太对，就整个感觉头烫烫的，然后觉得整个人有点不太对劲，我就量了一下体温。看我可爱，但想到我不舒服就很难受。没关系，还好还好，对，不到38不会很难受，不到38我觉得还行，就是有一点点想吐，别的也还好。今天确实很可爱，我今天发型很搞笑，我今天头发我控制不住它，最近都不能洗澡，我不行，我不能不洗澡，我今天晚上我还是要洗澡，我一会儿下播我就要洗澡，我受不了了，明天还要扎针，太不容易了。身残志坚，因为发烧呀。他昨天都发烧了，还跟乌龟去吃饭。他就是想把那个病毒也传染，把九型病毒传染给乌龟。对，你中了九型病毒，所以39度下不来。那不能这样，不能这样。九型病毒的这个毒性也太大了，我觉得。晚上好呀，但是你也生病了。谢谢妙脆角送的一个巧克力呀 ，thank you。除了发烧，还有别的症状吗？就是嗓子疼，然后头疼，然后有点恶心，就是这样子。还好还好，都是比较轻微，我觉得除了嗓子以外都比较轻。Hello 呀，太努力了，因为都化了妆了嘛，都化了妆了，不播一下这个妆就浪费了。谢谢矮的地图送的一个巧克力呀 ，thank you。多冷啊，没关系没关系。好的，早早休息，看到喜欢的人不舒服是会难过的。没事没事，好的好的，洗完澡注意保暖。我估计一会儿下播我就39度了，说实话，我觉得一会儿下播我就39了。但是没事没事，我很坚强。谢谢花小酱送了一个玫瑰花呀 ，thank you。晚上好晚上好。对，发烧是不太适合洗澡，但是我受不了，我不洗澡我觉得更难受，所以我还是要洗。小九多可爱，九型病毒就能有多厉害。那我不能这么可爱了，我得收敛一下我的可爱，不能让这个病毒毒性如此的强大。疫情期间发烧还跑到市中心吃饭，你这个有点啊，你这个有点离谱了吧。谢谢花小酱送一个巧克力呀。好的，我今天不播太久，今天少播一会儿。没事没事，我觉得不严重，我觉得不严重，就是还好，可以忍受，可以忍受的程度，没关系的。对啊，今天是直播，今天不是白晴嘛，我就觉得应该给大家露个脸了，而且我已经两天没有露脸了，我都两天那个什么了，那个电台了，我不能再天天电台了，我还是要就是出现一下的。今天的妆还好精致，对，今天的妆不知道为啥，今天妆很奇怪的精致，就是我画的时候我觉得我特别随意胡乱画，但是还画出来竟然还挺精致的，可能是因为画的就是色彩重一点吧，就是这些什么的色彩重一点就会显得精致一点吧，我猜的。
不到38度不会特，哎，我怎么弹幕又刷上去了？等一下，我看不到我读到哪了。症状还挺多，还好，但都是轻微的症状，都是很轻微的。播着播着逐渐变红，没事儿，不用心疼我。你们自己身体不舒服都不心疼自己，心疼我，先心疼一下自己。今天打算播到几点？今天打算我播到11点半，播到11点半。有没有润喉糖什么的？润喉糖我有的，有润喉糖，我今天也吃了。越想勇敢越害怕，越要，哎，这就很适合我现在的状况，低烧。啊，上地铁都不知道自己发烧了，我的妈呀！2天没看到这张精致的脸了。有公主陪你们过白情，就是公主陪你们过白情了。你在情人节和你爱的人，我和我的最佳拍档如何了？我和我最佳拍档就是一如既往，一如既往，就是，对，就是很好。搭上黑白色系的衣服显得格外好看，是吗？我今天胡乱穿的。今天妆容很漂亮，对，我也觉得有公主陪你们过白情真的太幸福，就是公主都陪你们过白情了，公主一个人在这里跟你们唠嗑呢，心疼自己，对，就心疼一下自己，你看自己多难受多累呀，对吧？当然也可以稍带心疼一下我也可以。太迟了，什么太迟了，11点吗？还好吧，没有很迟吧，也就一个半小时了。心疼你牙疼，早点下播，11点还好吧，不晚呀。烧的就很低烧，低烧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关节不疼，关节不疼。等一下，我那个弹幕我有点没跟上，我没跟上你们弹幕，让我慢慢读一下呢，慢慢读一下呢。你情人节和朋友打语音，我情人节就喜欢一个人玩。我不喜欢跟别人一起。今天发抖音视频里的裙子，那个是生写的裙子呀，那个是我们白情生写的呀，你没有看吗？你没有看我的生写吗？你竟然不关注我的生写，哼，对呀，这是发烧版小酒，这是发烧嗓子哑版小酒，今晚出去吃饭都是一对一对的。10点半有点早吧，我觉得。见谁？谢谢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拜拜。等一下，看到小九心阴霾心情一扫而空。小九是比较有这个治愈的能量的。怎么才算心疼小九？怎么才算心疼小九？就是，多陪小九聊天，多在小九的直播间出现，然后夸夸小九。10点还好，我不觉得11点晚啊，今天好吗？我今天脸嘟嘟的，肉肉的，肿了。但是今天肿的比较的好，今天肿的比较可爱，今天没有肿到不该肿的地方。谢谢喵糖送的一个荧光棒呀。不愧收到白情生写，你也不要白情的衣服，好吧？看见小九马上就进来了，确实你很快。好的，跟不上就不跟了。最爱半夜写作业，我以前也是，我最爱半夜写作业，我就不睡觉，我就半夜写作业。我这弹幕为啥老自己往上跑？我真是无语。等一下，10点半还好还好，什么版本的小九你都爱，你说的，好的，减05岁，那我今天只有6岁吧，我本来也就11、12岁，我现在就6岁了嘛，又变得更年轻了。晚上好呀，发生了啥？不是，给我拿了个退烧贴，别人给我拿了个退烧贴。因为我那个发烧了嘛，给我拿个退烧贴，多送送发电。
什么意思？你说这句话你要给我送发点。对啊，婴儿肥啊。但这个地方就是嘟嘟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想捏，我替你们捏呢，我替你们捏，不让你们捏。晚上好呀，好的，能不能让他？你们老让他出捏脸圈，人家我们公司怎么就是听不到对吧？我们公司听不到你们的这个想法。没有办法，我们公司一般他都是有自己的想法的，所以你们就是控制不了他。嗯，被我的可爱创晕，最近脸上真的肉的更明显了。我恨你，讨厌，放开那只爪。哎，我真的这个脸上好胖啊，好多的肉，好烦。啥时候能看到刘海小的酒？不好看，我留刘海可丑了，我刘海可丑了。那个照片只能是说特定的一个角度才比较好看，我的刘海很丑，我很不适合留刘海，真的。这个可爱有点犯规了，是吧？太可爱了，有一点。五张捏一次，五张那不行，那至少得50张捏一次吧？我觉得五张有点太少了。假装是你的手，你们都可以假装是你们的手，就是假装你们每个人假装是你们的手在捏我的脸。你可爱的丫丫离开了。哎，我以前也是，我以前养过一只小仓鼠，那个小仓鼠就是没有了，然后我就很难过，当时哭了好几天，特别崩溃。脸已经太小了，不需要刘海。对啊，50张够你合影了。你还不如来合影呢，握手捏脸会被 staff 赶走，会啊，会被 staff 赶走的。你可以跟 staff battle 一下，跟 staff battle 一下，看看你能不能战胜他。一张大盘一捏，我让八出你就买。我算什么？大家听我的，不认识我的，卡了吗？有卡吗？我在看这个没卡呀，是不是你卡了？好了，哦，好了。一个春天的奶茶，谢谢你的奶茶 ，Thank you。养了3年多啊，我感觉很难过，养小动物没有了的话很难过。好了，就是还在卡吗？又卡了。好讨厌啊，好讨厌啊。我就是这辈子无法驯服这个网络，我觉得。捏控台小姐姐，那你随便捏啊，那你想捏就捏呗。好了就行。哇，这怎么还整了句整了首诗，还整了首诗。长袖剑素手，号腕约金环，头上金绝钗，腰佩。我不敢读，我怕我读错了那样。我想有个仗义偶像，我是。然后成为仗义偶像，和小雪姐姐握手。你可以去啊。我准备下次用那个就是 iPad 直播了，我用 iPad 播吧。我的这个手机它不太行，他们说 iPad 播起来比较好，我听说，我感觉可以试试。小九该换手机了，哎呀，但是一个月工资就没了。谢谢妙脆角送的一个玫瑰花呀，刚抄的。你是懂抄古诗的，就想捏小九的脸。没事，你可以捏姐姐的脸代餐嘛，捏姐姐的脸代餐嘛，对吧？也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北巴路由器有问题，也有可能。大恐龙你好尬呀！对啊，人家在夸我呢，怎么就尬了？人家夸我呢，人家用一种就是很新的方式在夸我呢。
你们不懂，你们不懂。又卡了吗？又卡了？什么意思？好讨厌啊！我恨死这个网络，这个手机了。我每次只要一到录音室，我就会卡。好像是我还没装口袋呢，我得去装一下，我忘记了。光欣赏美颜忘记夸了，嗯。好，20秒卡3-4秒，习惯就好。嗯，好痛苦啊！我恨死了，太讨厌了。等一下。我要贴个退烧贴了，我觉得我有点受不了了，我现在有点不太清醒，有点神志不清，有点那个脑袋发热，太不对劲了。现在等一下，小九读小说吗？我不读耶，我不看小说。哦，好冰凉，爱了。OK。不要，我好不容易化了个妆，我要多播一会儿，我要多播一会儿。我今天身残志坚吧，我不管。虽然我很发烧的，很有点不太对劲，但是没有关系。我脸上可能腮红和发烧的都有吧，没关系。等一下，我的弹幕又刷上去了。刚才撕发烧贴的时候，有点可爱小仓鼠的事情。我感觉我刚刚像一个那种就是彪悍的那种特别彪悍的什么什么怪人，就很奇怪。我刚才。为什么会像小仓鼠？是，哎，确实，哎，那个这样咬的话，然后这个脸又这样，就是有点像仓鼠。你不要看小九了，讨厌你了。讨厌，贴的能舒服点，对，贴的能舒服点。你不要看我了，烦死了！你们都不要看我了，那你别看我了。好，对，我刚才竟然放的是嘉宾，我真服了。还有放嘉宾，让你想起很久以前羊肉串儿。我真是无语。刘海小九，这刘海的款式有点特别。你真的，我哭死。你可别哭死呀，你哭死了怎么办，你不能哭死，你要就是要好好活着，你不能哭死呀。你不看，你别看了，我不管，我就不休息。讨厌，谢花小将送你一个玫瑰花呀。我不知道是甲流还是普通的，应该是甲流吧，可能是。这个造型有点像诸葛亮、秋风、武状元。多喝热水。好的，多喝热水。适合写，对，我也觉得这个很像那种头上缠的那个东西，可以写上两个字。谢谢武馆送的23个荧光棒，谢谢你的23个荧光棒呀，顺 Q 比心。哼哼，我这小红脸蛋真的，我贴上这个更圆了，老寿元。更想捏了，这也太卡了，确实我是太卡了，我已经控制不了了，我也很痛苦，好烦啊。还在卡吗？现在应该好了吧。
现在应该好了吧，恰到好处，卡到不断重复一段。哎呀，我们什么什么的万物太好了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，我怎么没听过 CODM 是什么东西。 CODM COMD 使命召唤，这是啥，这是什么万物，我怎么不知道。应该大家都卡了，大家都卡了，你没好，卡的时候，对啊，就是顺畅的时候很顺畅，卡的时候就很卡，我已经崩溃了，我就是很绝望，我讨厌这个网络。唉，好难受，好烧啊，感觉我在那个整个头都是烫的，整个头都是烫的，怎么不在宿舍，在宿舍里面坐着呢，我不想在别人面前直播，我觉得有点尴尬，我觉得有点怪尴尬的，我就出来了。我不休息了，我都说我不休息了，我妆都化了，我现在播两分钟我休息，别管我了，别管我了，我都说了我不要休息了，不要再让我休息了，我要是真的那么难受我肯定就休息了呀，我没有到那种程度啊。我怎么了，我发烧了呗。白琴要跟小新连麦吗？我想跟他连麦，但是我感觉我现在太神志不清了，我感觉我会那个，就是脑子一片混乱。谢谢有病的乌龟送的一个权杖，谢谢你的权杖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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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的权杖呀 ，thank you， 谢谢你的这个权杖是不是魔法棒？我觉得它像魔法棒呀。卡了半分钟啊，不会吧，以前不也在屋里播吗，以前就是怎么说呢，我觉得我现在变得比较尴尬了，我不知道为啥，我现在觉得越来越尬了，我就不想在别人面前播，我现在有点孤僻，我现在有点喜欢自己一个人待着，别这么叛逆，我没有叛逆啊，坚持不住就到，对，我坚持不住了我就下了嘛，就是魔法啊，那就是魔法棒，那可以把坏心情变走嘛，陪我到下播无论到几点，对，就是要有这样的觉悟，大家学习一下。魔法棒，对，魔法小酒，乌龟今天怎么这么甜，你在忽悠我跟小新连麦，我倒也不是不能连，但是我觉得我连了之后，我今天太那个了，我今天太难受了，我就觉得不知道要讲什么，因为我脑子是混乱的，我感觉我跟他说话把他那个啥把他尬住。孤狼，对，我是孤狼，我就是孤狼，我独美。谢谢花小站送的一个 BJ， 谢谢空城送的一个玫瑰花呀，谢谢武馆送的三个荧光棒呀 ，thank you。等一下，会不会点手机没反应？什么点手机没反应？你听熊熊这么说，他是睡了一天了啊？他今天没上班是吗？他是请假了？对，有时候就是很想自己一个人待着，今天。就我最近很烦，我最近也很喜欢一个人待着，我不想跟人接触，我最近不想跟人接触，我觉得很烦。怎么他又脏你，主动才会有故事，我们已经有故事了，我们有很多故事了，每天都是重要的节日，一时糊涂说错话。
对，我那会儿睡了一会儿，因为我太难受了，那会儿感觉就心情也不是很好，然后就是也不太舒服，就睡了一会儿。什么？你们好了？卡吗？你还在卡吗？谢谢 Pure Nice 送的一个荧光棒。对啊，我发烧了呀。听他扯他自己说的，到我这就不认。我不管，你没有拿出证据。感觉到最近有一些烦心事，我觉得我的精神状态可能不太稳定，我的精神状态不是很稳定，就是有点不太好，没关系。富士的歌录好了吗？我们那个歌不录，就是明天要录一个视频，明天要先录一个视频，就是阶段性的那种视频。他确实一天没上班，嫉妒使你自闭分离。我觉得如果对啊，他发烧的话是应该不要上班，要不然也太累了吧。发烧的话真的就是要好休息，我觉得。就我还好，我只是直播，你要是去上班的话真的不太行，我觉得。心情不好一般怎么缓解？心情不好一般不缓解。我心情不好一般不缓解。就是随着时间就过去之后可能就好了吧。我一般我也缓解不了，不太会，我其实不太会缓解心情的，我觉得。乌龟，你知道他嫉妒了你的酒型病毒。你没传给他吗？你还没传给他吗？乌龟，你没有传染上吗？你还没有就是给整上这个病毒吧。你最近超级焦虑，老是掉头发。我之前高中的时候老掉头发，我高中大学都掉头发，我现在不咋掉头发了，我现在还好哎，我最近就是头发感觉很坚强，它就坚强停留在我的脑袋上，可能是因为我没有染发吧，可能是因为我没有染发，所以说它就不太掉，我也不知道为啥，但我梳头的话还是会梳断很多，别的倒是没什么。你先不发言，复习一下功课。好的，你去复习功课吧。你上两天班了，你也没请假，你咋不请假？好难过，你先去睡了。好的，你去睡吧，晚安。说明乌龟不是真爱，就是乌龟，什么意思？为什么没有？为什么九型病毒没有在你的身上体现出来，没有展现出来？嗯，你今天活蹦乱跳搬砖一整天，好羡慕，我也想活蹦乱跳搬砖一整天。我就是搬砖我可以接受，只要我可以活蹦乱跳就行了。酒型病毒怎么才能得？酒型病毒就是说你来握手会你就得了，来握手会你就酒型病毒了。最近精神内耗太严重，每天都在瞎想一大堆事情。是啊，就是精神内耗这个东西嘛，就是很容易有的。我也经常精神内耗，我每天都在精神内耗，就是很难改变，没办法，这个我真的没办法。就是也经常有人就是会问我说，我平常心情不好啊什么的要怎么去排解。其实我当时就是每次回的时候我都会思考很久，因为我确实我觉得我是不处理情绪的人，我处理情绪的方法就是不处理，我就是在那里怎么说呢，就是强行跟他耗着，然后慢慢的就过去了。工作太多了，天天忙得要死，没法请假啊，那也太惨了吧，太惨了。刚退烧第二天跑了1500，我妈，你这个有点难受了。但我明天也是，明天我还要录那个视频，我崩溃了。万一明天我39度，明天我39度的话，我该怎么录视频啊？昨天晚上低烧来着，对，可能就是有传染到。不要想太多，放松嘴，对，就是没办法。先睡踏实，我觉得越睡就越那个，我觉得睡得越久就越难受，
睡得越久真的越难受，我每次睡超过9个小时我就头特别疼，就觉得不行了，特别头疼，所以也不能睡太久，就8小时到头了，感性久。对，我确实我有点过于感性了，我觉得我感性有点过分，所以说就是经常就很烦，我经常在内耗自己，就让自己很不开心，就啊，我不明白我为什么这个样子，不明白为什么这个样子，讨厌死了。对，尽量让自己忙一些，不去想工资还低。呸，别瞎说，明天早上我就活蹦乱跳，我就完全好了。好的，我吃了药再睡，我到时候吃了药再睡。谢谢三大河的小鱼仔送的一个荧光棒呀， thank you。 我们房间有窗户的，一会儿我上去之后我就去通通风。睡多了也会更困，越睡会越困。怎么发烧了还直播？因为我不是都化好妆了嘛，我就想着这个妆我也不能浪费，而且我都答应大家要播了，而且今天是白晴，我觉得白晴我们有必要要播一下的，所以说还是播一下吧。谢谢风源万叶 C 送的3个春天的奶茶，谢谢你的三个奶茶 ，Thank you， 比心。谢谢你的3个奶茶呀。对啊，性格天注定嘛，多喝热水。好的，抱抱。一样呢。好的，我没有很累，我还好，我只是有点发烧，还好，没有很累。记得卸妆，肯定这个我会记得的，要不然我会很不舒服的。今天我今天还要洗澡呢，他七哥的号一个标点符号都不能洗。七哥的号，哎，不是，你们每次就是互相脏，你每次互相脏，我都不知道我该信谁啊。你们三个人啊，什么意思啊，到底啊。我真是，谢谢9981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你的荧光海 ，thank you 比心。嗯哼，刚点了华莱士，吃了一个鸡肉卷就。妈呀，华莱士真的是川西神器吗？我想知道，就是川西神器。我之前就是也有听过人家吃那个就是川了。好，先去让我卸妆。嗓子还是有点疼，但是还行，跟昨天差不多。其实白晴带病直播，哪里找这么甜的小子？就是。白晴是不是要送你们点礼物？你看看楼上这句发言，不就是白晴我发烧直播就是给你送的一个礼物呀。是不是要不然我也送不了你们礼物呀，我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我也送不了你们礼物呀，或许需要一个太阳般的人物。对，我要洗的，我不能不洗，我不洗我会很难受。我今天真的就是我觉得整个人我很黏，我的头都要油了，我再不洗的话我就会更难受的。谢谢突击送的99个巧克力，谢谢你的99个巧克力 ，thank you， 比心，谢谢你的好多好多块巧克力 ，thank you， 乌龟天天晒你们。反正你吃了这么久没穿过，我也是，我也从来没穿过，我也吃华莱士从来没穿过，我不知道为啥好多人都会穿，为什么呢？反思一下你们的肠胃，天晚上都能磕蛋了。七大于熊大于乌龟可信度，你意思那个小七的可信度大于你呗？那就是说明他说的都是真的，然后你说的就是不是真的呗？什么意思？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华莱士肠道速滑，救命啊！我真是，有些店还好，可能是这样子啊，真的？那我下次多吃点，我看看会不会这样。你只有在小九直播间才敢放肆，为啥你在我这儿就敢放肆呢？解释一下，你是觉得就是我比较的那个。怎么说呢，就是
比较没有威信，对吧？我比较没有威信，所以说你就敢在我这里放肆，嗯？什么时候翻牌？我肯定我有时间就翻啊！我最近很忙，我有时间肯定会翻的。我也很想快点翻完，我很痛苦，家人，我每天的时间都排得满满的。嗯，洗头容易更严重，没关系，我不管。洗完之后吹干头发，注意保暖。好，不止华莱士，甚至吃艾比克都不错。艾比克是啥？有求于人，所以还是要低调一点。你有求于他啊，所以你要低调一点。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我知道了。你们就是在做一些个交易，是吧？你说他俩的基本都是真的，乌龟晨跑火车。我觉得就是我现在没有办法相信什么这些东西，因为我感觉都挺，每句话都挺像跑火车的。你们每个人，谢谢花小站送的一个荧光棒呀，随机蹦出一句，真服了，这家伙怎么回事？什么什么家伙？什么家伙？怎么回事？忙完了，嗯，哎，对，我露出了怀疑的目光。这个不，这个很难不怀疑啊，这很难不怀疑啊，就是对吧？毕竟咱们就是有点熟悉，我平常见的太多了，我就很难不怀疑一些东西。小九最可爱，就是小九最可爱，这个是真的。对啊，脑门上贴的退烧贴。因为我那个在发烧，所以贴一个退烧贴，让我降降温，降降我的火。扛不住了，好的，那你先去休息吧，拜拜。你睡好早，你今天睡得好早耶。谢谢花小站送的一个玫瑰花呀，Thank you。你猜乌龟已经爬去隔壁了，那让它去吧，无所谓。无所谓，你双开，你是双开门电冰箱是吧？头两天扛太晚了啊，对，这是退烧贴，头上的退烧贴。你的眼睛肯定比我的好看，啥？啥？什么东西？感觉我精神状态比你还好。真的假的？我精神状态比你还好，那你可能是不太知道我真实的精神状态。你知道，在我的微笑背后，隐藏的是我的。算了，谢谢谢谢，因为你笑起来很好看，所以才送的一个玫瑰花呀，Thank you。对啊，无所谓，谁会爱上谁？乌龟是超级小太阳，对，乌龟照亮一切，照亮四八，乌龟照亮整个四八。感觉最近大家状态都不太好，我不知道，反正别人我不知道，反正我是不太好。隐藏是道德沦丧，隐藏的不是道德沦丧，隐藏的是你道德沦丧。酸 Q 冷笑酸 Q 就是，你的眼睛里面有我，所以你眼睛最漂亮。哇，你真的搜集了好多的那种土味的东西啊！我的天啊，好可怕的一个人，好可怕的一个土味之人。隐藏的是黑暗力量的钥匙，笑死。最近真的好多人都在发烧，对啊，最近大家都在生病，大家都在那个不太对劲，嗯，乌龟又开始噩梦轮回了，道德如你如浮云，怎么可以没有道德？嗯，没有道德，没有道德底线，我要教育一下你。我教育一下你，我周六见到你，我得教育一下你。隐藏的巴啦啦能量，别太受别的什么影响，就是很难不受影响。嗯，很难说，很难说。封面好看呢，我也觉得，对，
那个照片是去年，去年很久以前，那个是假发。他之前听到这个会送魔法棒，听到啥会送魔法棒。我这么，我的可爱都这么不讲道德了。对啊，对啊，你只是挑战一下自己。我的眼睛里有星辰大海，因为你的眼睛里全是。我真服了你们了，你们真的，你们真的很那个，你们真的很离谱。嗨，马儿，你怎么叫马儿呀？好奇怪的名字。还说你今天有点怪怪好看。对啊，就是怪好看，就是说有点，就是教点好的。乌龟建议多听，因为喜欢你。就是多听，因为喜欢你。土到我了。对啊，你们都好土啊，你们都好土啊，你们在我直播间里面都好土。这衣服是深灰，这衣服是黑的，是黑的。只因为喜欢你一直在这里，谢谢，好想谢谢有病的乌龟送的好想小酒，谢谢你的好想小酒。隐藏着黑暗力量的钥匙，哇，你们真的那啥玩意儿啊，隐藏着黑暗力量的钥匙啊，在我面前显示你真正的力量吧，快显示一下力量呢，没有力量，算了。觉得什么样的不土，都挺土的。还有一段啊，现在以你的主人小九之名命令你封印解除，封印解除，解除了没？终于错误，哪有错误，哪有错误，没有错误啊。你知道火箭队的台词，讨厌，哪有错误啊。我再说一遍，隐藏着黑暗力量的钥匙啊，在我面前显示你真正的力量，现在以你的主人小鹰之名命令你封印解除，这次没错吧，是不是解除了，解除了没，好吧，还是没解除。晚上好呀，别跟我吐味了，我真想打你们。你的主人是小九不是小鹰，我刚刚不是就说的第一遍说的小九你说我错误，我第一遍说就你说小九你说我错误，第二遍说小鹰，嗯，哪里错误嘛，哪里错误嘛，你告诉我哪里错误，说说看呢。第一次我少了一段有吗？隐藏着黑暗力量的钥匙啊，在我面前显示你真正的力量，现在以你的主人小九之名命令你封印解除，解除了。樱桃小九子，对，谢谢有病的乌龟送的一个权杖，谢谢你的权杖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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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的魔法棒，拿出魔法棒把世界全都变漂亮。七哥害你，对，你也害他呀，你害他呗，你们互相伤害，好甜，就是好甜。然后重温经典，这笔算他头上。那你到时候问他，你问他提现，你向他那个要现金，你跟他提现。我中二，你们土，我们真配，真无语。这个直播过会儿要点收藏，是和哭哭直播都要收藏的水平。为什么这个直播有什么可收藏的？因为我发烧了，你要收藏。算他头上，你就是跟他要钱。多么可萨拉姆闪光吧，你光能使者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，你们岂不是要被小九封印了，做成骷髅牌了。对啊，就把你们做成骷髅牌，这样你们就永远跑不掉了，这样你们就永远是小九的，你们是小九的，你们就跑不掉了。是不是很不错呢？是不是很想要呢？很愿意呢？乌龟牌，对，变成乌龟牌。你都没线了，不如把新人封送我吧。那我不要，不想要，不感兴趣，哼，不感兴趣。
光能使者没看过哎。七哥别脏，你收仙人佛做什么？你送乌龟，他也不要，别送给他，他不要。某知名偶像要囚禁粉丝，对，我就是囚禁你们，我要囚禁你们，我要把你们，我要把你们关起来，这样你们就无法跑路，这样你们就无法跑路了。有时候也要做一个自私的人，就是真的是，有时候。对，是要这样的，就是很多东西体会久了，你就会觉得也是要，有时候也是要自私一点的。这火车跑的高铁都追不上，就是你最好是小酒单推啊，你最好是小酒单推。骷髅牌被小樱收了，变成了小樱牌。啊！别跟我说这个，我一听这个我就生气，我一听这个我就生气。不要往我的痛处戳。数码宝贝里小丑黄的魔术手帕可以把人变成挂件，那是什么鬼东西？我没有怎么看过这个动画片耶。你发的那啥，我看不懂。你被小九收了，是不是就变成小九的狗了？你们不是本来就是吗？你们不本来就是小九的狗吗？怎么到现在才变成？怎么现在才变成？我跟你们代沟太大了，确实，我跟你们代沟也太大了。我才上幼儿园，所以咱们就是很多东西都没有看过，代沟有点太大了，没办法。嗯。晚上好呀，你要夜蝶禁言七哥三分钟，好呀，那你给我送夜蝶，我让他禁言三分钟。你是拒绝当狗的，你就是你可以选择不当，你可以选择不当，但是，因为你不是熊嘛，就是说我们动物园有很多个品种，就是我们动物园有乌龟，有熊，有狗，有各种的，就是你可以当熊就好了。你想问一下，那么问我，他们也上公演吗？上啊，不然呢？不上，不然宿舍睡觉。谢谢温柔可爱小蓝猫送的一个高级马卡龙，谢谢你的高级马卡龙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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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的高级马卡龙 ，thank you， 谢谢，甜甜。他可能想当回大恐龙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他想当回大恐龙啊？但是不许跑。乌龟给你转账150吧，你直接自己给自己禁言。不是你那个让乌龟，就是乌龟把夜蝶送到我这里就可以了，我就是替你收着，我替你收着，然后就是。我要求你禁言三分钟，怎么样？乌龟，我帮你，就是要求他禁言三分钟。你们在那里互相晚上好，不跟我晚上好。禁言，你不是想禁言那个小七吗？你禁言那个你七哥，然后顺便也禁言那个熊熊，把你们俩都禁言，把大恐龙禁言了。早上好，当老水牛帮我犁地。行，我的动物园还就是动物还挺多的，我的动物动物园各种动物都有吧，就是各种品种吧。我们动物园还有猴，你想当吗？猴还有大猩猩，还有什么各种东西。你跟我问啥呢？你啥18号他生日公演？你跟我问啥呢？给小宇宙禁言三分钟，直接给你禁言一晚上。禁言两个人，小九好能骗鸡腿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我没有骗啊，我只是就是你不是想禁言他们吗？我就是表演一下那个，
对，我就是帮助你啊，我在帮助你啊，对不对？这不是你刚刚自己提出的吗？你自己就是不是说想要那个干嘛？谢谢哆啦 A 梦送了一个一叠，谢谢你一叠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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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你的，谢谢你的那个紫色的漂亮的大扑棱蛾子，谢谢你的大扑棱蛾子，thank you。哎呀，我现在怎么变丑？谢谢你的大扑棱蛾子，比心，比心，哼哼，好家伙，你决定先下手为强。你先下手，你是要干什么呢？你是要进行一些个就是什么操作？哎呀，我的头发，我好像刚淋了雨一样的。等一下，开昆虫馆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开昆虫馆，进行一个保护壳，就是禁言不了你是吧？行吧，那就是让那个乌龟努力一下，我把那个小七禁言了。谁敢动你就进行一个反弹。周六公演，小九头发各种乱飞。对啊，我的头发每次都在乱飞，我都控制不住我的头发。我不知道我头发为什么那么能飞，我的头发在替我跳舞，我自己都还好吧，我的头发就跟疯了一样。压力到七哥那里了。谢谢斑马蒂尼送的一个春天的奶茶，谢谢你的奶茶呀，thank you。压力到七哥那里，昆虫馆都当爹吗？就是你们就是可以，如果你们每个人都送一个夜蝶，我就开一个昆虫馆，让你们进来当那个蝴蝶，当大扑棱蛾子。乌龟祝你离开。对啊，我们18号都上啊，都上啊，怎么了？拒绝。你当大蚊子，你当大蚊子，那你当吧，你随便当，我这里不要蚊子，给每个大扑棱蛾子三拳，对，我给每个大扑棱蛾子三拳，就是把你们都击倒了，不如给马新宇三拳，太过分了。我们老是有蚊子。我昨天直播的时候，我就吓了一跳，那个蚊子突然间爬上了我的手机。我特别怕这种东西，我特别怕这种蚊子，这种小细腿的这种小小虫子，就这么小，就这么小，这么小的那种小虫子，它长那个小细腿，然后它那个大，那个小翅膀又在那扑棱扑棱，我就觉得好恶心。我看着我就害怕，我就受不了。小伟今天看起来好可爱，立马单推了。你最好是哦，经典每天单推一次，确实每天单推一次。晚上好呀，白琴快乐呢。蚂蚱是不是？蚂蚱我也不行，我害怕，好恐怖。扫蚊行动就是为了就是大家的人身安全，我们要把世界上所有蚊子都铲除掉了。形容完了之后害怕。这天有蚊子是不是？对，我也觉得很奇怪，但是他昨天确实打嗝了，确实有。马思月使用了三拳，大扑棱蛾子倒下了，请选择登场的宝可梦。你讨厌蚊子，我也讨厌蚊子。会有真的会有人喜欢蚊子吗？我绝对不会喜欢蚊子吧。我就讨厌腿多的东西，我这辈子最讨厌有很多腿的东西。好恐怖，真的好恐怖，我真的会谢。你好呀，你们宿舍也有蚊子了，可能就是最近，可能就开始了吧，已经。发烧贴安可露一裤子，意思再贴一个吧。可是我就感觉贴着咋也没啥用呢，我感觉我贴了个寂寞。我说我贴了个寂寞，螃蟹和虾还好，这个还好，它们比较大，就是这种还好，就能吃的东西还好，那不能吃的我就很害怕，就是它们长得很吓人，长翅膀的那种。我昨天直播了，我昨天电台了呀。你们宿舍会进蛾子？
蛾子也挺吓人的，我就觉得蛾子那个那是真的大部分蛾子，那是真的有点恐怖。贴了至少可以挡发际线，我发际线也不高，我发现挺正常的，只是这个镜头有那个畸变，所以显得就是这块会长一点。但是我的发际线是正常的，哼，谢谢奶糖精灵送和英送的一个生日快乐啊，不是送的一个生日礼物，谢谢你的生日礼物 ，Thank you， 节日快乐呀！螃蟹好吃，为啥我就不喜欢吃螃蟹呀？我感觉全世界就我不爱吃螃蟹，我就觉得螃蟹有点那个。看我的发量还是可以的，我发量就是还行，我发量比较正常吧，可以说。谢谢思源送的一个巧克力呀，记得以前老中心还进过大黄蜂，就有大黄蜂啊，我很怕那种东西，就是蜜蜂什么的也很恐怖，我觉得，就那种会飞的很多东西我都很害怕了。今天吃巧克力了吗？今天吃了。就是上次握手会的时候收到的巧克力，就很好吃，很喜欢。螃蟹吃起来好麻烦，对，我也觉得吃起来好麻烦。大家都喜欢吃蟹黄，只有我不喜欢吃蟹黄，我喜欢吃蟹肉一点。我觉得蟹肉还不错，蟹黄我就不喜欢。但是他们都说我亏了，因为就是蟹黄比较贵嘛，然后。对，我喜欢吃它那个腿里面的肉，就是把它那个腿那样掰开，里面有一点肉就可以吃。吓得一堆人乱叫，被六六的猫吃了。这个猫有点重口味吧？它还吃大黄蜂。虾喜欢吃吗？虾还不错，虾我挺爱吃的。我以前在家老吃虾了，就是妈给我蒸好多虾在那吃，就很香，就很爱。蟹黄面好吃，蟹黄面我好像没吃过，哎，没吃过蟹黄面，感觉应该还不差呢。那个巧克力一口十几块钱，这么贵。你喜欢吃别人剥好的蟹，我也是，我就是喜欢吃我妈给我剥的，我自己就不喜欢剥。一巴掌拍死，然后吃了。好离谱啊，怎会如此。想起来学校上课有个大虫子飞进来引起，对，就是一上课然后一个虫子飞进来，然后全班同学都看着那个虫子，然后心想哇太好了不用上课了，然后表面表现的好害怕，其实心里面想太好了不用上课了。我都很懂的。谢谢 DZYDOM 送的一个春天的奶茶，谢谢你的奶茶呀 ，thank you。蟹黄面加蟹醋，熊熊赢麻了，为啥他赢麻了？什么这么贵？那个巧克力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么贵的吗？乌龟开始什么了？什么？你们谜语人？你们咋是谜语人？讨厌，说出来让我听听。自己包有成就感，我没有。我自己包没有成就感，我只会觉得很烦。这个捂嘴笑死你了。以前最爱的就是上晚自习停电，我也是，晚自习停电我就可以有理由我就跑了，我就可以不上晚自习我就走了。你就吃过一次那么贵的巧克力，还是握手会有成员发的啊？我的 catchphrase 是什么？我的 catchphrase 是那个要切克闹，煎饼小九来一套，我说小九你说要，小九要，对，这个是我的 catchphrase。 爱了吗？有没有就是一点爱呢？是不是很有创意，很有特色？爱了吧。中午去松鹤楼那个面馆吃蟹黄面，88一碗，好贵呀。我的巧克力你还珍藏着，我的妈呀，下场就这么寒了，我真的会谢。行，我真的
你让我下场这么喊，我下场这么喊就是真的会有人接吗？我觉得就是说真的会有人接吗？我觉得不会有人接吧，我真的会很尬吧，我真的会尬死吧，啊，全场就我最尬。想说马星宇干嘛呢？这是马星宇是疯了？马星宇是吃错药了吗？是发烧烧傻了吗？你觉得这都会有人在下面喊？偶尔喊一次其实还行，我真服了。乌龟这周去泰山，他不来是吧？他这周不来是吧？那行吧，你就大骗子，你就大骗子。就他就熊熊来，你看看人家熊熊，你看看人家就是每次都来，哎，没有每次都来吧，就是在你们都不来的时候他就来，说明他是你们的队长，他是你们动物园的园长，不对，动物园的动物长，他是你们动物园动物长，他代表你们所有人来。聚局并不会大惊小怪惊慌失措。他好像有一次没有来吧，他有一次来了握手，但是没来那个公演吧，我记得他赢麻了，确实他赢麻了，看到没有，都学着点，他赢麻了，你们也得就那你也得呗，你也得呗，不是，就是那次，就是2月19号那天，2月19号那天我握手的时候，我问你，我说你来公演了吗？我说你看公演了吗？因为我没有在底下看到你，我问你你看公演了，你说你没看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说的？你是不是忘了？我记得很清楚呢，我的记忆力可是很好的。动物园的猴王是吧，我是不是记得很熟啊，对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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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磕一个快点，磕一个，说嘛，我就说嘛，我怎么可能记错嘛，哼，我可是记得呢，记不住，记着这我咋记不住，我咋记不住，我记得住啊，我只不过今天那个发烧了，所以记不住。我以前都记得住啊，我这个因为这个事情就是印象很深刻，所以不会忘记啊，对吧？磕吧，磕一个。对啊，我会看观众的呀，我会大比心。比心啊，皇冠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美丽的，漂亮的，可爱的那个公主的皇冠，卡了吗？没有吧，谢谢，以后不去。那我刚谢是不是卡掉了？我刚谢是不是卡掉了 ？Hello， 谢一遍，我重新给你比一遍心，你比心，比心，再给你比一个那个螺旋大猩猩，这个是不是又卡了？我就觉得。给你比个螺旋大猩猩，谢谢你的公主的皇冠 ，thank you， 我一比心又卡了。我真的要气死了，我要气死了！螺旋恶心猩，螺旋大猩猩，螺旋大猩猩不是螺旋恶心猩，大猩猩。我的发烧了，你让我发怒，我的发烧了，你让我在这里发怒，我要捶你了，我再比一遍，我就不信了，我再比一遍，我再重新比一遍，现在卡吗？现在不卡吧？告诉我，
现在不卡吧，嗓子都劈了，没事，现在不卡吧，我重新，现在卡啊，到底卡不卡，到底卡不卡，我要重新写，我今天我这个写我必须要写完了，有延迟，我等它好了我再，什么什么，到底有没有啊，没有人忽悠我吗，没有人在忽悠我吗，不卡了，那我再写一遍，给那个就是熊熊熊小弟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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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还有个螺旋大星星，谢谢你的，谢谢你的美丽的公主的皇冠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好了，太好了，终于，我真的是我卸了三遍，我卸了三遍才卸好。对，终于能看完了，太不容易了。他又赢了，那你卷起来，你也跟他进行一个作战，你看看你们谁赢比较大，你看你们谁赢的比较麻。建议把我的手机人道毁灭吧。不行，我的手机要被毁灭了，我会很难过的。我手机可是陪伴了我。陪伴了我三年了，陪伴了三年，我都和我的手机很有感情了。我真的和我的手机就是同甘共苦，同甘共苦了三年。从我自打我来北京，我的手机就陪着我的，所以我一定要和他就是一起走下去。我在北京的时候，我不能抛弃他。我希望我可以永远和他，我希望我永远可以和他为伴。我不能和他走下去，不是，我不能和他比翼。就是不能和我的手机比喻，如果不能送我手机，不可以送我手机哦。看出来共苦了，卡的都不行。对，就是有福有福，我想有难他当。三年了，确实该换。怎么三年就该换了？我三年手机它还健健康康的，为什么要换？为什么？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不，我是一个很长情的人，我是一个很长情的人，我就是不是那种喜新厌旧的人，所以我的手机就是我就不会轻易抛弃它的，我会永远爱它，我会永远爱着它，我爱我的手机，我的手机是我一生的好朋友，我真的很爱。笑死，谁送我手机？刚有人说他要送我手机。人走，对，我确定这要健康。对啊，他很健康啊，他只要不直播，他平常就很正常。他只要不直播，他就很正常。他只是直播的时候会不太正常。我觉得还有可能是我手机卡的问题。谢谢，手机卡就是那个卡，那个小卡。谢谢，微笑不背锅送的一个玫瑰花呀。三年剧场都换了俩了，好扎心啊！你好扎心啊！对，不可以送手机哦，最多明年肯定要换。对，明年我肯定是得换了，但是我会把它珍藏起来的，我会把我的手机珍藏起来的，就是它要永远陪伴着我，因为它是我来北京的开端。不能工作，手机上滑雪，真服了。家人们，我今天用新手机直播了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我的手机会一直陪着我的，不会的。三年换了几个推呢？无语。上一个手机是啥？上一个手机我忘了，反正也是苹果的那一个，反正挺老的一个手机。你可以收手机，欢迎大家送你手机。你在我的直播间，你在我的直播间，大家送你手机。送我这边 staff 推出去，对，是这样的，当个智能音箱用。让他送25个发电就能换手机了，对，对，你让他送25个发电给我，你让那个乌龟送25个发电，就可以换手机。
你的 5S 有时候还能当个 MP3 用。我也想说我初中的最喜欢的就是 5S， 当时 5S 是我学习变差罪魁祸首。自从买了 5S 之后，我初中学习就变差了，但是我还是很爱它的，它也是算是见证了我的一个退步。对，25个差不多。可以换顶配了。15出了我，哎，我不会对手机心动，哎，我很奇怪，感觉大家都对手机很心动，我从来不对手机心动，什么手机我都不心动。你现在还要玩的是？小粉丝送不起，你可从来没送过25个发帖。上个月确实50个发电了，你上个月送了50个发电，你都送谁了？都送谁了？我听听，听听。晚上好呀，我是对新衣服心动，对，我对衣服心动，我对手机就从来不心动，从来都没有什么感觉。最早用的苹果也是 5S。你是用不下去了才会行动，我也差不多吧。谢谢张爸爸送的一个玫瑰花呀，你不是你没有 MVP 二是我发电， MVP 二是我发电，哦，那可能吧，你连25鸡腿以上的礼物都送不起。真的吗？微博的生活费给我送花，谢谢你呀、啊，爱好广泛。谢谢阿杰的 G 爆 ，Thank you。你是对小酒心动，被自己恶心到了。没有，我支持你，我觉得这样很好，我觉得大家都应该这样，就是那个大家都跟他学习一下，大家都跟那个哆啦 A 梦学习一下，就大家都只对小酒心动，就是不可以对其他的什么心动。穷的你现在翻牌都经济困难，那还是攒攒钱吧，你还是先，对吧？生活也很重要。小青龙，小青龙，老年人问一下 GG 爆啥意思？你竟然不知道 GG 爆啥意思 ？GG 爆是那个，就是你知道猪猪侠吗？就是那个，你也不知道，你也不知道。就是哎呀猪侠呀，就猪侠呀，那个粉色的小猪啊，就那粉色小猪里面还有那个公主，那个猪猪，那个公主，那公主叫啥来着，就是长个猪鼻子，然后你知道吗，就是这个猪侠他第一部，他前几部的时候他长得就是很猪，他长得很猪，他后面几部他变样了，他整容了。他整容了，真的，你都不知道猪侠是啥？你去搜一下吗？就是一个动画片儿，他后面几部他整容了，他变成了像人一样的，他连鼻子都变小了，他连那个猪鼻都变小了，你知道吗？我都不明白了，怎么猪还整容啊？就是代沟太大，我以为猪侠大家都知道了，没想到你不知道猪侠的。就是后面几部都没法看，喜欢小九猪鼻。那你就是送个什么？给你看猪鼻，笑死了！我天天坑蒙拐骗，我天天坑那个乌龟。后面几部都是平行世界。对，那是猪侠英文名。对动画片研究颇深，我还好吧，比你年纪还大。溜什么溜？不要溜，待着，不许走，不许走。就是乌龟习惯了，乌龟不要溜，乌龟就是习惯就好，对不对？乌龟起码来个全走。你也可以，就是来个什么奶茶，我也可以，就是对吧？我也没有说要你来个什么了。
不止我一个人坑他，确实大家都坑他。一个版本的最后还一起出现过，这么可怕的吗？就是不能让给别人了。我要把乌龟就是抓到我的那个抓到我的动物园里面，我要把乌龟抓起来，让乌龟就是跑不了。我现在看到没有，我眼中我就是要抓起来的意思，来个马卡龙舔一下。你来个马卡龙舔一下，他送啥？哎，他送啥你送啥？那他送个啥呢？拿一个垫背的，他送一个发电，你也送一个发电。现在什么猪猪侠、就超新萌宠啥的，还有开赛车的，越出越离谱了，感觉。行行完了，行完了，然后就是安静的世界都安静了，世界一片寂静，我的直播间一片寂静，害怕了。你在怕什么？感觉这个房间马上就要高能了，会吗？我咋没有这个感觉？怎么开始了？充值去了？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那我得期待一下了，我得期待一下后台。消失。什么？送一个荧光棒？真是，乌龟准备好三个发电，别把我笑死！溜了，你怎么又溜了？十分钟后，小九病痊愈了，就是十分钟后我痊愈了，十分钟后看到了你们如此的甜，我都痊愈了。我直接发烧都不烧了，我直接整个人就是怒降两度，我整个人怒降两度。看见他的小号加入了直播间了，看他小号加入了直播间了，为什么要换成小号？谢谢此最相思送的一个戴安娜的凝视，谢谢你戴安娜的凝视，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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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。谢谢你的，谢谢你的漂亮的小猫咪，谢谢你的小猫咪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嘿嘿。破防了，为啥破防？为什么破防？对，甚至可以舞蹈房练舞一会儿。你为什么破防？你刚刚不是他送啥你送啥吗？你学习一下。啊，你那个就是兑现一下。谁相信？谁相信？送不起。哎，乌龟开始骗我，乌龟骗我。我要把乌龟关进那个动物园冷宫。关进动物园冷宫，让你独自在里面，就是让你独自在里面，就是进行一些个那个，冰，就是冷冻，把你做成冷冻乌龟，再做成冷冻乌龟，你一定很想做这个冷冻乌龟吧？我妈又开始发烧了，受不了了。他不在你溜了，不许溜，他不在你得在，做成龟苓膏，对，做成龟苓膏。你还在，就是你看看人家熊哥还在呢啊，熊哥还在呢，乌龟你不许走，你这种排不上话。哎呀我的妈呀，受不了了，我这个头。哎，还真走了，这个乌龟还真消失了啊！乌龟行动派是吧？熊熊多甜，你就要苦涩。你也可以不苦涩啊，你也可以不苦涩，你也可以很甜啊，对吧？我觉得你也挺甜的，我觉得就是你们不相上下，对不对？你们都很甜，你们都很甜。这次你看他都说了乌龟人，哎，谢谢有病的乌龟送的一个
戴安娜的凝视，谢谢你的小猫咪比心比心比心，谢谢你的戴安娜的凝视。卡了吗？啊，又卡了，烦死了！对，这个戴安娜的凝视真好看，39烧了一天了。啊，又卡了，那我又没卸上呗，我又没卸上呗。现在好了吗？现在好了吗？好了吗，家人们？好了吗？好了，我重新卸呢，我要重新卸呢。哦，对，螺旋小星星，不会螺旋恶心心，你再说螺旋恶心心，我就要打你了。我就打你了，好了是吧？行，那我再谢一遍，谢谢你的戴安娜凝视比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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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螺旋小星星，谢谢 ，thank you thank you， 谢谢你的漂亮小猫咪，哼哼，这次没卡吧？这次没卡吧？这次没卡吧？嗯，落选大惊喜。没卡，太好了，终于没卡了，谢谢我推怎么可能没158送那个巧克力对吗？我觉得也许吧，因为我还要去跳舞，我还要洗澡，哎，但是吧，我明天就不会，明天我就会被痛批，我会被骂的。我会被老师骂的，我害怕。我还没下呢，我还有11分钟呢。对啊，我还要跳呢，我还要跳那个面试的东西。我到现在没记住那个舞，我早知道选一个我会的了，烦死了。好想笑着，好想睡觉。对啊，唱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，我就是咽嗓吧，唱歌唱一个咽嗓的那种，就没办法。选的啥？不告诉你，不告诉你，嘿，就不告诉你。反正是一个河外的一个歌，沙宝亮的歌。最近每天都好忙，就最近因为我要换站位。我要换站位，我还要就是学那个就是面试的东西，所以比较的忙一点。对啊，我可能到周五才能好吧，不知道了。小九嘴可严实，对啊，小九嘴可严实，小九一般就是不会轻易透露一些东西的，我嘴很严实。不告诉拉倒，好忙，生病都不能休息。刚好就是攒到这一周了，就很烦。刚好攒到这一周了，不是暗想，不是沙宝亮的歌，不是我说要唱的，是刚才有人让我唱，因为他说我那个嗓咽了，所以咽嗓了，所以让我唱。职业操守可以的，值得信任的消息，对，是的，我就是。想想怎么套小九的话，套不到我的话的，你们套不到我的话的。No no no no， 没有人可以套到小九的话。烟嗓狼吗？我不唱暗香啊，反正不是今天，因为今天我那个。好的，我一会儿去跟他打个招呼。我在今天结束之前，我要去跟他打个招呼。要不然他都把我这个漂亮姐姐忘记了怎么办？他今天就是可开心的把我这个小九姐姐忘记了。嗯，我要去讨伐一下。我也可以是妹妹。你觉得我像吗？你觉得我像吗？对啊，机智，我机智和美貌还有智慧并存，没有人可以套我的话的。他想连我，怕尬到我，真假的？他想连我，让他连，快让他连。他只要敢连我，我就不怕他尬到我，因为没有人比我更尬，因为我现在很不清醒，一定没有人比不清醒的我更尬。小九大猛灵，
你最好今天晚上睡觉一个眼睛站岗，一个眼睛放哨，好吗？你最好今天一个眼睛站岗，一个眼睛放哨，要不然啊，乌龟，我要暗杀你，我真的要暗杀你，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嗯，不要尬他，你可以比我更尬，确实，你确实比我更尬一点。要当姐姐可要健康，好呀好呀，她可以缩进龟壳，真无语，羡慕乌龟，什么意思？你也想搞点什么，然后我暗杀你一下，你们都想被暗杀？大猛0.9，烦死了你们。我是大猛一，我是最一的，我是北八最一的人，北八没有人比我更一了。怎么突然间变霸道风格了？对啊，我就是霸道的人，我就是霸道小九啊，我一直都是霸道小九啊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人舍得暗杀你，就是这么自信。我舍得暗杀你，我舍得暗杀你啊？怎么了？是没有人舍得暗杀，但是有公主舍得。我是公主，我不是人。我舍得暗杀你，怎么了？别说反话，没说反话，我只是在陈述一个事实，我没有说反话。把小狼狼置于何地？小狼狼是什么？小狼狼是什么？喜欢霸道小九。对，小九很霸道。所以你喜欢霸道小九，对，那你们以后就多多关注霸道小九吧。小九就是还有很多的面孔待解锁，请大家请多多关心吧。你心态崩了，别崩呀，你别心态崩了，你不能这样，你不能崩了，崩了我动物园少个动物，你崩了我动物园少个物种呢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动物园需要那个物种多样性，生物多样性。霸道加公主，怎么霸道公主？对啊，是这样的，树小组越来越灵。我真讨厌你。对啊，我暗杀你，我暗杀你。你刚不是说你想被暗杀吗？你一开始不是说你想被暗杀吗？你不是羡慕乌龟吗？感觉你很想被暗杀的样子。外国人口，家乡话怎么说？我不会说。不会说家乡话，不会说我们那的方言，我能听懂，但是不会说，就是完全不会，一点都不会。动物园需要看门狗吗？不需要，我动物园就是大家都可以自己看自己，不需要什么看门狗这种东西。我动物园里面有那个狗窝，你可以去那个狗窝里面待着。差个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大猩猩，你要当大猩猩啊？哎，我现在越来越神志不清了，狒狒。行吧，行吧，我真服了。我现在感觉，我觉得我好像越来越烫了，这个头，感觉有点不太对，有一点点就是那个。离谱了，对，越来越烫了。我现在摸我的头觉得好烫，我那会儿还没有很烫，现在感觉非常烫。没事，我坚持到11点，我就说了11点下就11点下，坚持到11点。狗窝太脏，可以跟大爷一起看吗？不可以，多睡觉绝对没毛病。你每次都戴口罩。你不关心我，你还要戴口罩，你还要阻隔我，哼，坏人。做核酸不用做核酸，我肯定不是那个阳，肯定不是阳。晚上体温稍微高一点的，对，确实。还行，我真的有点晕乎现在。有了。动物园会安全很多，真的不需要，不需要。我动物园很安全，我的动物们都很乖的，我的动物们他们都很乖，不需要，不
不需要就是有什么那个看门的。事实小柴胡颗粒，你刚喝完出了一身汗，我截个图。哎，我的手腕好酸，我截个图看看。当然关心小九，你戴口罩，你还照顾好自己才能关心小九，好吧，好吧。谢谢拐走七宝宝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你的荧光海 ，Thank you。那你走，那你去狗窝不就完了？我不是给你留了狗窝吗？你去狗窝不就完了？你来当游客，那也行。游客也可以有吧，也可以有吧。我就怀疑我这个美瞳一会儿会不会就是烧没了，一会儿直接美瞳画在眼睛里，我要美死你了！哇哦，发烧系美女，发烧系美女，游客这儿叫一下，就游客这儿叫一下。狗窝抢不到宠爱，宠爱这个东西你在门口看门也抢不到的，在门口看门你也抢不到的，已经没死了。真的是我有点晕过去了，但是本来我今天不是很开心嘛，然后我觉得跟大家就是聊了聊天，我好有好很多，就是有开心很多，就本来就是很烦，我今天特别烦，我今天特别特别烦，很多事情就是只可意会不可言传，就你知道你没有发生什么具体的事情，但是你在各种事情上就能感受到一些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种人与人之间的一种很奇妙的感受。我就觉得对啊，琐碎的事情加在一起，我就觉得有句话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去说，我觉得就是自己的存在可能会给别人带来不痛苦，有时候会怎么有这种感觉，所以就觉得很烦很烦躁，就是你不能说你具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但是很多东西你都可以想到。不是我想的太多了，什么事情都是我想的太多呢？对，就是只可意会不可言传，气数也没有，就是没关系，无所谓。反正我就是喜欢安静一点，喜欢一个人安静一点，是这样吧，多多安静一点就好了。你下班了，我们不是我们的事情，就是只是说各种方面吧，各种方面吧，就不是说我身边怎么怎么样，就是各种东西，你知道吗？不说了，你们不要那个随便解读什么，不要就是乱解读，我可没说什么，就是好吧。谢谢 ACGK 送的一个荧光海，谢谢你的荧光海，比心 ，Thank you。我要走了，不要解读，不要那个什么，你们都胡乱解读出来的，肯定都不是什么正常的东西了。拜拜。一个让我赶紧走，一个让我不要走，一个让我带你走，我真是。拜拜，晚安，晚安，我要去。